这个地方呢，那过去是我们台盐农田储运站的一个工作的空间。那我们当初在规划怎么去运用这一块狭长型的一个场域哈。那因为这个地方在台盐公司离场之后，105年台大考古队来进驻这个地方，来运用前方的这些这2栋的一个空间作为他们台大考古队的工作场所。那其实也正是开启了这个地方一种文化建设的一个契机哈。那你们看到的现在的屋架和木梁的部分，都是原本保留下来的块木的部分。那我们整个状况良好的木头的话，我们就是局部的修缮。那如果状况比较不好的话，我们会用相同的木料做防腐处理，以后做一个抽换的处理。所以现在的木架的形式和样式都是原本传统的，当初这栋房子修建出来的原样。掌握市政3分钟，台南进步向前冲。欢迎收看《市政3分钟》。台南市建成将近400年，每个时期都留下一些建筑与文化遗址，因此台南可说是台湾文化资产最多的城市。在台南龙前车站附近有一处园区，保留了台盐、台铁、台糖以及运送乌山头水库重机械的水铁，呈现台湾早期产业运转4铁共构的场景。这里在2016年起逐步修复，定名为龙田文化资产教育园区，是一处由产业遗迹转变为新生的文资教育园区。台南市政府将这里作为文资教育推广基地，为西北地区注入强大的文化资产能量。接下来我们来听听文化局长怎么说吧。那这个地方过去在日治时期及战后都是很重要的所谓的重要物资的一个转运站。那包括在100年前乌山头水库兴建的时候，透过铁路把重要的物资机具运送到这边的时候，那另外又搭了一条我们现所称的叫做水铁，也就是把这些重要的这些机械运到乌山头水库的工地去进行整个工程。那台盐他们很多盐还有台糖的糖也都运送到这个地方，然后再透过铁路的方式运送到各大城市去。所以过去这个地方就一直是非常重要的物资的转运站。那同时它也是整个嘉南大郡的水利系统很重要的一个环节点，让民众来这边可以了解我们台南的这些文化资产，同时也透过这边的展示沉浸式的剧场，那来了解说整个乌山头水库跟整个嘉南大郡的整个历史文化的一个发展，成为台湾第一个以文化资产为主的教育园区。接下来请收看中嘉新闻。大家好，我是陈碧纯，欢迎收看4月15号礼拜4的中嘉台南地方新闻。不管是过去也是现在，饲猪饲牛产生的排泄物，一旦无回收处理，农民拢是甲放水流，不但污染环境，嘛浪费有机肥料。现在环保署专业补助台南市，购买2台回收再利用的水肥车，希望让更加侪农民知影会当将废水变黄金。细汉时就使用这款水肥车，用肥灌溉，知影猪牛的饲料拢是宝，千万唔通浪费。只是过去并无将臭味等污染去除。不过现在环保署补助台南600多万所买这2台集运车辆，得将脱保的饲料资源回收再利用，将原本要放水流的花果农残。上午环保署副署长亲自将2车的锁匙交予市长黄伟霆，希望创造脱保零污染、产肥最清的多赢局面。资源永续、再生循环已经是一个世界上一个不可逆的潮流。那工业生产如此，农业生产也是一样。我们在前2天去城西看到了我们厨余快速发酵，能够处理成肥料。能够处理成好的腐殖土，能够循环再利用，那有效的这个去化厨余。那现在看到了这个畜牧废液粪尿，
能够处理成这个对于农作有帮助的这个液态肥料，这个部分其实是非常好的。为了马丁县柳营北往罗龙区的畜牧业者，令这款水培灌溉示范成果，不管是牛奶、番麦、芭乐每一种的产品品质拢加足好。市长甲副市长嘛以参观饲价发展，副市长会长嘛强调，台南柳营这业者已经有将近9成价值，已经是全国的示范区，相当难能可贵。有时候我们把肥分回归于农田，让肥分到农田里头去，让它发挥它应该有的作用，这个才是重点。等到我们这几年做下来，全台湾已经做了1900个厂，1900多个厂，大概已经大家都开始做了哈。总共5700个厂，1900多个厂已经做了。台南市这边最特殊的，应该就是八王洛农专区，53个厂里头，46个厂已经做起来，87%了。全台湾是第一名的哈，以这个专区来讲，全台湾是居第一名了，所以应该是给我们自己一个鼓励哈。过去农民对着畜牧废水拢真头痛，现在不止得到回收处理，像原本龙尾草一担会当收4期，已经提高到5期，毛数农民拢好康到小报，相对对环境更加清气美好。今日新闻管制何乔邦采访报道。议员蔡小薇为了帮助农民，透过成功大学、生物科技中心、每合全银成技公司，做伙捐赠100箱的往来，分送给地方社区甲关怀协会，呼吁各界响应做公益，嘛用实际行动来小挺农民。台南市议员蔡小薇表示，自担任公职以来，就积极媒合民间的团体，将爱心散播到社会每一个角落。即届结合成大生物科技中心、USR 计划团队的热心公益，媒合台湾第一间合成生物学概念的全营生技公司，向关庙农民来采买100箱的往来，将分送给东区各社区甲关怀协会，以实际行动来帮助农民做公益。今天在我们成大生技中心。透过我们陈俊彦教授来媒合我们全营生技特别是从台北下来的我们的生技公司来抛砖引玉，那希望可以来鼓励我们的果农，那在我们关庙来购买我们的凤梨。那小薇也透过这样的一个资源呢，媒合我们在地东区的社区发展协会，还有我们的里长，让他们可以在关怀据点或者是长照的据点里面来分享今天这样的一个凤梨美食让大家一起相挺我们的果农。我们这次的活动其实非常的临时，我们非常感谢我们的中研院非常优秀的新创团队全营生技，在我们跟他提出说，想跟台南在地去认购凤梨的时候，他们马上义无反顾就说要赞助我们。然后另外我们也非常感谢小薇议员，其实在跟他接触这件事情只不过2天的时间，他就在百忙之中，然后就说，这是一件非常好的事情，除了帮助在地果农，又可以把这些东西分给所有需要的社福单位，然后所以才会造就今天这个蛮成功的一个活动。所以我们在这边非常感谢大家的支持，也希望借由这个活动有一种抛砖引玉的效果，能让大家未来能够有钱出钱，有力出力，那我们可以帮助更多的人。我们全营生技这次也非常的荣幸，很开心可以参加这次的活动。那透过成大，我们跟成大是有做一个藻类高质化的研究，来研发虾红素、叶黄素跟藻蓝素相关的产品。这样，那也因为这样的关系，所以知道有这个计划，当然我们也非常的荣幸可以做这个回馈社会的这个慈善的活动。受赠单位包括新世代社会福利关怀协会、台湾普利关怀协会、台南市朝日兴盛会以及各社区发展协会等，总共12个单位受惠。台南新闻引根采访报道。每一当春夏交替是火金菇大量出现的季节，已经迈入第16档的每年上银季。虽然因为无落雨，火金菇的数量有减少，不过此枝叶一带保育的状况袂歹。市府邀请民众4月24号到5月9号前往南西做生态旅游，看火金菇、食梅仔鸡。
今年梅岭上映季的宣传记者会中，摆满侪侪蓝色梅岭等农特产品，主要邀请所有游客来享受天然的物产，感受当地辛苦服务的花金菇以外，市府观光旅局配合防疫，嘛规划假日上山管制，包括分时分流上山的办法，希望发展产业的同时，嘛兼顾防疫。在南溪梅岭，其实南溪有很多物产，也很多农特产品，那也很多自然美景。那所以不管是来南溪吃梅子鸡或者是喝梅子酒，那我觉得其实加上夜间的响铃是非常赏心悦目、非常悠哉的事情，非常悠哉、非常好的一个游程。那但是我们知道，这个在南溪，我们也希望说，一方面配合地方产业发展，一方面也要注意防疫，所以呢，我们也规划了这个每梯是500人的这个行程，不希望造成过度的这个拥挤群聚，造成这个防疫上的破口。梅岭风景区一直以来拢是主题旅游的焦点，食梅仔鸡、看美丽花金菇。市府正需要请大家把4月24到5月9号来一段生态旅游。台南新闻管制何乔邦采访报道。用了3年半，花费将近2亿经费的市场古迹西市场修复工程已经完工。市长黄伟哲特别前往现场视察修复的成果，嘛宣告活化工作正式启动。台南市场古迹西市场历时3年半，耗资将近2亿进行古迹修复工程。整个工程一正式完工，预计伫咧明年农历年前，外部卖店摊商会当回归营业。市长黄伟哲17日特别前往现场视察修复成果，并宣告市场古迹西市场的活化工作要来正式启动。因为这个地方是属于全台南市民很珍视的一个文化宝藏这也是一个非常具有吸引力的一个，尤其它位置所在又是一个观光景点，那它建筑本身又非常有特色，那所以我们也希望说，硬体的部分已经是非常好的，那将来在软体的部分，包括它贩卖的这个品项，包括它的这个动线的规划，都是一个好，就让它变成一个真正的活的古迹，能够一直持续下去。西市场以及边仔的金蕉仓库兴建伫咧日本明治时期，是当时南台湾上有规模的现代化市场。原本是无做建筑，后来因为风台倒去，伫咧1912年重建，成为台湾上早使用钢筋混凝土建造的公有建筑之一。至今100年，市府持续进行周边街道改善、古迹再利用以及商圈活化。未来结合中西区其他的古迹景点，和旧城区展出新的面貌。台南新闻张硕伟采访报道。休困一下，马上回来新闻现场。优画家郑鸿章20多年来，常常参与国际艺术家交流活动。伊的创作风格也为写实转向抽象，并且将画图当作一场自我对话，为当中找出创作的灵感。现主时，伊正伫台南文化中心举办个展。出生伫咧民国47年的郑鸿章，年少时因为介意画图，曾经缀伫咧艺术名家董日福身边学习。后来甲画友成立五线谱画会，经历10年来持续参与国际艺术交流活动，并曾经担任南方艺术联盟理事长。40活动的创作历程，开过10多场个展，嘛受邀参加国内外真侪联展。现在郑鸿章优画个展，嘛当伫咧文化中心展出当中。那这几年其实看得到他的作品一直从
具象到抽象，非常多元性的去做非常多的创作性的表现。那他们每一年其实除了会展，除了画会的一个联展之外，其实郑老师一直长期以来也做了非常多的个展，包括策展的部分。所以这一次透过这样的一个个展，可以再把他的个人的作品更展现在我们的第一廊当中。那每一幅画作，除了我非常多大幅的作品之外，其实精彩度非常的可期。艺术家郑鸿章早年有的创作属于较写实，因为定定甲国际艺术家交流，现在伊的创作拢是抽象较济，而且创作发想大多拢是为生活当中去发掘出来的。我们把生活里面的一切的事物、视觉的经验都把它记录下来，包含着内心的感觉也把它做一一的记录。生活是艺术，它在色彩里面它是有情感的它是风花雪月它是快乐，它是悲伤它是无视的，它是一种这种个人生活的这一种修整。我想在这个生活里面，它可以一一的体现。郑鸿章个展总共展出17件油画创作，介意艺文活动的朋友，欢迎伫5月初进前前往文化中心2楼展览空间观赏。台南新闻张硕伟采访报道。伫病院当中，有一名医生是免直接甲患者接触的，因的任务就是接受临床医师，互因切片、检体等等的采样来进行化验、甲诊断。省大病院表示，原本有一位患者只是单纯的皮肤的问题，后来经过病理部医师详细检验，才发现竟然是肺癌。根据省大病院病理部医生尤玉婷表示，有一位病人日前到皮肤科看诊，主要讲伊面肿肿、颔棍胀胀，嘛讲到伊爱唱歌，毋过现在原因拢唱袂起哩。虽然自认为单纯的皮肤遐是循环无好引起。毋过，经过临床医生一连串的检查，加上病理医生针对采样检体诊断，才找出凶手，竟然是肺部腺癌。病理科医师就只有看到显微镜下的世界，然后病人的症状的话，可能要临床医师帮忙。那像我提到的那个病人，他脸胀，但是表现我拿到的检体就只是一个皮肤下面有黏液水肿，所以你这时候就要跟临床医师讨论，还有影像学上的帮助，你才知道原来是他远处的地方，靠近肺的地方，血管被压住，他循环不好。是一开始的时候上半身循环不好，所以脸肿胀，对，然后人可能会喘。那他本来喜欢唱歌，可是最近就没办法唱高音，对，那所以临床医生就安排一连串检查。病理医生表示，因无直接甲病人接触，但是甲临床医生却相当密切。对临床医生所取得的切片或是检体来判断，到底肿瘤是恶性也是良性，是第几期等等，拢影响患者日后的治疗方向，是要手术、电疗也是化疗等等，扮演真重要的角色。台南新闻军及何乔邦采访报道。虾骨容易发作的原因，伫台湾2000年到2007年的健保资料库显示，20岁以下儿童甲青少年被诊断为虾骨的比例大约占15.7%。新老病院小儿科医师陈柏松表示，如果小儿酷酷扫袂好，就要怀疑是毋是虾骨，把握早期治疗才当完全治好。新老病院小儿科医师陈柏松表示，假扫流鼻水是常见的感冒症状，但如果囡仔持续假扫、擦鼻，特别是困到一半醒起来，或者暗时假扫等症状，就要怀疑是毋是虾骨。因为气喘在小朋友身上，其实往后如果好好治疗是有机会不会再发作的，不像大人这样子，所以希望爸妈可以注意到小朋友的一些小症状啊，然后甚至也可以观察到严重的状况，那这个可以减少我们这样严重型气喘的发生这样子。像小朋友有一些比较，他不像大人就会觉得有 HU 的声音很大声，他们比较会有的时候是像咳嗽一直都不会好啊的，咳到1-2个礼拜，甚至到1个月、1个半月都有。对，那
有一些，另外就是像晚上会咳得比较明显，甚至睡觉的时候半夜会咳醒，这样子的状况都是小朋友会气喘的表现。因为他们在喘的时候，他们不知道他们不熟悉自己身体的感觉，不知道喘的感觉这么明显，这样子，他可能就是用咳嗽来表现。医师强调，有研究显示，如果囡仔伫1岁以内曾经感染过呼吸道融合病毒，会增加7岁进前诊断虾蛄或者呼吸道过敏的机会。如果家长会用注意虾蛄的细微征兆，亲像扫真久拢袂好，如果排毒偏严、胃食道逆流、甲异有吸入等因素，就要怀疑是毋是虾蛄。把握愈细汉治疗，才会避免日后重复来发作。台南新闻林根采访报道。脚趾偏痛，甲坐骨神经痛是门诊当中常常看到的疾病，不过因为造成的原因真多，需要详细诊断。台南病院骨科医师李家龙表示，治疗的方式真多，为药物、复健到手术拢有，所以一定要找出病因，才会当对症下药。台南市一名开货车搬重的工人，因为长期下背痛，最近半冬恶化到臀部、骹拢会麻会痛。经过卫福部台南病院的检查，发现是腰椎椎间盘的突出，合并腰椎的神经压迫。经过食药啊、复健治疗拢无效，后来接受整合的阶梯式标靶治疗，运用影像的导引注射加脊椎内视镜的微创手术，才治好下背肢的疼痛。我们所讲的阶段式的治疗，我们一定是先从最基础的药物，那跟运动复健开始去做治疗。那当这样的一个治疗表现出来，它有一定的效果，可是没有达到好的理想的时候呢，我们可能会进一步的再做检查。那假设如果是脊椎本身就是我们背部深处的问题的时候，需要去做一个治疗的时候，有时候我们可以透过一个影像导引的注射方式，针对我们有问题的地方去做一个很标靶的注射，那这样的去评估这样的治疗是不是有效。那相信在国外的一些研究也都告诉我们，像这样的一个精准的一个注射呢，有时候可以减少接近40% 的开刀的需求。那当然注射有时候真的是太严重了，并没有办法持续药效太久的情况下，有时候到头来还是得接受手术。那手术的方式有非常多种，从传统手术、微创手术到现在的这种内视镜超微创手术，都是可以解决的方式。那当然每个人的病情不同，他所选择的方式也不一定相同。那如果是比较单纯的，像是神经减压的一个手术的话，其实现在内视镜可以做的范围是相当大的。那透过这样的一个手术方式，其实病人可以在非常短的时间内获得恢复。卫福部台南病院骨科医师李家龙强调，虽然脊椎下背痛无一定拢爱开刀，不过一定要找出正确的病源。如果是骨质疏松引起的脊椎退化，就要加强预防，甚至加强平时的肌肉训练，配合运动的强筋健骨，才会有健康的下半身。台南新闻林根采访报道。新闻最后赶快来关心气象。明仔载是好天有时侪云的天气，温度26度到30度，袂落雨。海面平均风力4级到5级，上大阵风是7级。感谢你收看4月15号的中嘉台南地方新闻，我是陈碧泉，咱再会。